纽约时尚周即将登场，纽约台北经文处邀请了8位台湾设计新秀，在2月5号举办2016纽约台湾设计新锐时尚展。纽约是一个非常适合发展创意跟设计的一个都市。台湾年轻人最近投入在时装设计的人呢越来越多，在这附近呢，不管是在 Parsons 或 FIT 以及 Pratt， 甚至今天有来自于芝加哥艺术学院的年轻人，他们都有志于投入这个时尚设计圈的设计。那我们过去台湾有非常多杰出的优秀的这个设计师，将是他们非常好的榜样。那我们透过这样子的平台提供他们磨练以及呢发挥创意的机会，相信对他们以后在设计之路上会是一个非常大的帮助。很开心可以来纽约学习，然后因为我有在台湾生长的背景，然后我觉得来纽约这个国际舞台有很多不同，在街上吸收很多不同的元素，然后就可以激发出一些新的 idea， 所以我觉得就是很高兴自己可以来到这个国际舞台念书，然后学 fashion， 然后又很高兴主任就这次邀请我们一起来就是参加这个活动。好，8位设计师包括了纽约 FIT 流行设计学院的陈思婷、倪佩如、郑佑宁，纽约帕森设计学院的谢依云、王中林、钟之伦、张小军，以及这芝加哥艺术学院的张永杰，每个人都各有特色。去年第一次举办就反应热烈，今年再接再厉，而目前门票已经一票难求了。